第二个技巧，你们发现了没？3周年空投行动中的光子级工作站外面有个空投，就在这个位置有个小窗口，窗口里面的空投可不是摆设。我们只需要跳伞来到光子级工作站屋顶，然后找到窗口的位置，后跳来到窗口上，再后跳来到窗口里，就可以拿到空投里的物资啦。如果你身法好，还可以像我一样直接跳到窗口里。哎呀妈耶，真香啊！如果你身法不好，你可以抢下飞机，拿上潮玩舞台，跳伞来到光子级工作站，对着2楼窗口里的空投丢潮玩舞台，人物传送到潮玩舞台上，站在潮玩舞台的边边拿物资。大家记住啊，不是每个光子级工作站都可以丢潮玩舞台，你比如基镇的光子级工作站就不行，因为窗口的位置面向飞机跑道。我之前也说过，潮玩舞台不能在跑道附近用，必须离开飞机跑道才能使用。大家使用潮玩舞台的时候要找好窗口的位置。这技巧不错吧？快艾特你的好朋友来玩吧。